百期詳解紅白機全遊戲巡禮。大家好，我是雷文。這期的時間軸來到1991年5月。91年的這幾個月，每月發布的遊戲數量都是10多個。同一個月的內容，我盡量放在一期節目裡講完，所以最近的幾期時間都比較長。咱們直接進入正片。陰間大法師，這個中文名字听起來有些瘆人。改編自同名電影和動畫，電影在1988年上映，是由蒂姆·伯頓導演的奇幻恐怖喜劇。89年推出動畫片。電影的原著講述了麥特蘭夫婦要開車回到鄉下的家，途中卻遭遇意外，不幸身亡，兩人的靈魂留在房子裡。不久後，迪茲一家搬進了這棟房子，並對房子進行改造。麥特蘭夫婦大為不滿，想要嚇跑迪茲一家，還請來了穷凶極惡的陰間大法師，從而發生各種搞笑的故事。NES 版的遊戲由 Rare 開發 ，LJN 發行。同时期的改編遊戲還有 MS-DOS 和 Game Boy 的版本。玩家控制的主角是陰間大法師 Beetlejuice， 目標就是要嚇跑迪茲一家。在室外和房屋內有2種不同的玩法，室外是橫版的形式，默認狀態下面對大部分的敵人只能躲避，碰一下就算受傷，一條命能夠承受3次傷害，但一些障礙和陷阱會讓主角直接掛掉。A 鍵跳躍， B 鍵是用腳踩，可以用跳躍踩踏或者腳踩的方式對付蟲子和少數特定類型的敌人，擊敗他們能獲得驚嚇點數。關卡的沿途遍布商店，進到商店裡用積累的點數購買驚嚇技能，這些技能可以讓主角變成其他的形態，按暫停鍵選擇對應的圖標使用，可以變成骷髏、食人魔、雙頭人等7、8種不同的形態。变身後能用類似發射子彈的方式攻擊絕大多數的敵人，而且有些敵人會擋在路上，只能用技能消滅他們才能繼續前進。驚嚇技能是一次性的消耗品，而且攻擊的次數有限，用完就變回默認狀態。還有些地方需要解謎，像是用鑰匙開門、關閉陷阱的開關等等。房子裡的關卡還有一種俯視角的形式，在這個視角下主要是解謎的內容，找到鑰匙開門或者找到必要的物品才能繼續前進，同時得躲避敵人或者投掷瓶子、錘子等道具對付他們。按照不同的场景分為8個關卡，有時也會出現 BOSS， 但 BOSS 的強度和拦路的敵人差不了太多。可能這款遊戲唯一的優點是一定程度的還原了原作的氛圍。作為動作遊戲來看，有很多的缺陷，操控的手感不佳，關卡設計糟糕，敵人和陷阱的擺放位置很惡心人，收集點數買驚嚇技能的玩法比較無趣。遊戲還有一個重大的程序缺陷，在平台上下移動的時候，畫面滾動經常跟不上角色的移動，莫名其妙的就會死掉。整體看來可以歸為垃圾遊戲，個人評價1星半。家庭問答，一款基於同名的電視節目改編的遊戲。該節目於1976年到1985年間在 ABC 電視網播出。節目是邀請2個家庭進行對抗問答，制作團隊會事先準備問題並詢問100位民眾，民眾的答案依照回答的次數排名，並寫在答案板上。參賽的家庭必須限時回答同樣的問題，如果回答的答案對應的排行越高，得到的分數也越高，獲勝的家庭得到獎金和獎品。改編的遊戲同時期推出了多個版本，2000年以後版權歸屬於育碧，又推出了幾款相關的遊戲。一開始選擇單個家庭或者2個家庭對戰，給自己的家庭起名字。進入比賽的環節，題目出現後，雙方家庭各派出1名成員進行搶答，搶到的選手先回答，在45秒內給出答案，接着對方的家庭成員再回答，根據2個人給出的答案，如果這個答案在提前詢問的100人當中排名靠前，並存在於答案看板上，就算答對，並獲得相應的分數。答案的排名更高的一方可以選擇是否由自己的家庭其他成員繼續回答這個問題。在回答出該問題的所有答案之前，如果答錯3次，對方家庭將有機會通過選擇剩餘答案中的一個來搶奪本回合的勝利。先累積到200分的家庭勝出，
並進入到快速金錢的加賽環節。這個環節裡，在1分30秒的倒計時內回答一個問題，5個家庭成員分別給出答案，連續回答2道題。如果2題累計獲得的積分超過200，就可以贏得加賽的獎金。按照這種模式進行多輪對決，一方的家庭獎勵累計到2萬美金，贏得最終的勝利。這款改編遊戲比較適合當年看過節目的北美玩家，對於其他玩家來說，體會不到太多的樂趣。而且在眾多的版本裡 ，NES 版的素質也不高，遊戲評價2顆星。捍衛入侵者，遊戲名字聽起來怪怪的，這裡的入侵者指的是飛機的型號，格鲁曼 A6 入侵者是攻擊機。本作是電腦端的一個移植版 ，NES 平台的移植開發由 Imagineering 完成 ，Mindscape 發布美版，动视发行了歐版。游戏的故事改編自同名的小說，由史蒂芬·庫恩斯於1986年創作，講述了美軍飛行員駕駛入侵者戰鬥機在越戰期間執行任務的故事。本作在玩法上試圖將科樂美的壯志凌雲和世嘉的衝破火網結合起來，總共有12個任務的關卡，每個關卡都分成了4個部分。第一部分，手動控制 F4 鬼怪戰鬥機從航母上起飛，左右方向鍵控制推進力，達到100%後起飛。第二部分，駕駛艙內的第一人稱視角的戰鬥，需要擊落敵方的米格21戰鬥機。攻擊的方式有發射子彈或者有限數量的導彈，選擇鍵切換武器，導彈能自動鎖定，合適的時機按鍵發射。機槍連續使用時間太長的話，可能導致過熱。下方的儀表盤上，雷達顯示敵機的方位，左邊的水平儀協助控制飛機的水平狀態。敵方的飛機數量不多。達成目標後，進入第3階段，切換成 A6 入侵者，變成一個從飛機的後方追尾的視角。入侵者配備了槍支、導彈和炸彈，導彈的數量顯示在畫面的右上角。這時的敵人會多一些，基本上都是水面上的艦艇或者陸地上的戰鬥單位。有時第一人稱和追尾視角的2種模式交替進行。最後是手動控制飞機降落在航母上，左右方向鍵調整推进力的百分比，推进力的大小決定了是上升還是下降，合適的距離平穩着陸就算成功。這款模仿和缝合的遊戲做得並不好，2種模式都很粗糙，尤其是駕駛艙內的模式，內容單調，缺少變化，音畫水平也不高，個人評價2顆星。搶手棋，可能現在用的比較多的中文名字是地產大亨，當然你也可以叫它大富翁。改編自經典的同名桌遊，原版的桌遊最早要追溯到1903年的地主遊戲，後來帕克兄弟公司拿到了版權後進行了改良，並在1935年開始銷售搶手棋的桌遊，一直到1991年帕克兄弟被孩之寶收購之後的版權就歸屬於孩之寶。在這期間，桌遊已經擁有了數百個不同的版本，也有大量的電子遊戲或多或少的借鑑了它的玩法。不過今天的這款搶手棋才是真正擁有版權的正主。NES 的美版和歐版由帕克兄弟發行，日版由多美發布，同时期也登陸到了其他的平台，包括 MD、超任和 Game Boy。遊戏一開始設定參與的人數最少2人，最多8人，可以是玩家或者電腦控制。代表角色的棋子是來自於原版裡的8種圖形：帽子、手推車、熨斗、馬、汽車、鞋子、頂針和狗。遊戲的玩法基本和原版相同，棋盤的形式也和原版一樣。每個玩家輪流扔2顆骰子，根據骰子的點數，在長方形的棋盤上順時針移動，移動到無人擁有的地產上時，就可以購買它們。之後，其他的玩家抵達該地產得支付租金。擁有的地產還可以建造房產或者酒店，從而提升租金的水平。目標是要讓对手玩家破產，最後留下的玩家獲勝。有幾種特殊的格子，像是問號的機會或者公益金的格子，可以抽取卡片，加上稅務的格子，都有可能獲得或者失去金錢。當玩家在棋盤上走完1圈，經過夠的起點時，可以獲得工資。也有像是被抓進監獄這樣的設計。
遊戲原名的直接翻譯是壟斷，這也是核心的內容。擁有相同顏色的所有地產實現該地區的壟斷。按選擇鍵打開菜單，可以執行各項操作。最重要的是向其他人發起交易，提出交換條件，從而達到垄斷的目標。這款遊戲本質上來說，相當於是把現實當中的桌面遊玩移動到了遊戲主機上，比現實遊玩的節奏要快得多，還有一些簡單的動畫效果。同時由電腦取代了一些功能，自動運行了很多繁瑣的操作。實際的意義可能就是一個人也可以和電腦玩，或者多人聚會時開一局，更加的節約時間。但它還是少了些作為電子遊戲的獨特內容。個人評價3顆星。火箭手，或者叫做火箭人，由 Realtime 開發，万代針對北美市场发布的一款动作游戏，改編自1991年上映的同名電影。它是迪士尼出品的超級英雄電影，相關的遊戲還登陸了超任和電腦端。故事發生在1938年的洛杉磯，黑幫瓦倫丁團夥從航空巨頭霍華德·休斯的手中偷走了一個火箭背包的原型，在被警察追捕的過程中，匆忙間將火箭的背包藏在了一架雙翼飛機裡。後來被特技飛行員克里夫發現，他利用背包的力量化身為火箭人，營救被綁架的女友，並和隱藏身份的納粹德國的間諜對抗。遊戲的故事基本遵循了電影原作，玩家控制主角克里夫戰鬥 ，A 鍵跳躍 ，B 鍵攻擊。一開始能用拳頭擊打敵人，當獲得了彈藥的補給，就可以使用幾種不同的武器。用選擇鍵切換武器的類型，包括普通射擊的手槍、射程更遠的步槍、向3個方向同時射擊的散彈槍、手雷和火箭筒。剩余彈藥的數量在畫面的左上方顯示。這5種武器共用彈藥的數量，威力越大的武器，一次射擊消耗的彈藥越多。當主角撿到燃料箱圖案的道具後，屏幕的左上方的生命值旁邊會多出一個燃料值，表示火箭背包的剩余燃料。這時可以使用背包的能力在空中飛行。其他的道具再就是愛心，增加生命值。總共6個關卡，敵人大部分是幾種黑幫成員，以及同樣擁有火箭背包的敵人，還有就是微型坦克等等。還要面對場景裡的一些陷阱。主題分布在機場、俱樂部、街道等幾個地點，並不是每關都有 BOSS。每個 BOSS 之間通過圖片和文字呈現故事的劇情，最後擊敗德國間諜辛克萊爾，救出女友，遊戲通關。這款電影改編的遊戲平平無奇，都是當時平台動作類型裡常見的元素，制作水準也比較粗糙，音畫水平一般，關卡設計有些無聊，敵人會反覆的刷新，難度還不低。在操作的方面，角色跳躍不好控制，個人評價2顆星。魔法世界，一款很有特色的平台动作游戏，制作人是北村绫，他是洛克人系列早期的制作人。在離開了卡普空之後，他創立了自己的公司，也就是本作的發行商。公司的規模很小，只短暫的存活了幾年，沒有留下多少作品。本作按照原名的直譯是可可龍，是遊戲裡精靈的名字。玩家要前往夢境世界冒險，救出被綁架的精靈和路亞公主。開始關卡前有一個自創角色的階段，也是遊戲裡最大的特色。創建的角色由臉型、身體和武器3個部分組成，臉型和身體都有生命值，生命值之和決定了角色的最大生命值。3個部件都有重量，重量之和決定了角色的體重，體重越高，移動和跳躍的運動能力就越差。臉型有8個不同的組別，包括英雄、忍者、機器人、外星人、戰鬥機、怪物、鬼魂和問號。每個組別又包含了3種不同的貼圖，每一組除了有生命值和重量2個屬性，還都有一個獨特的超級技能，像是一段時間無敵、回復生命值等等。確定臉型後，第2步選擇身體，也是8個組別，每組包含了2種不同的貼圖，包括了盔甲、翅膀、喷氣裝置、船等等。每組身體也有獨特的技能，都是和移動相關的，像是在空中漂浮、在水面上移動这些。第3步選擇武器，8種不同的武器全部是投掷型的遠程攻擊，
除了重量，每種武器有自己的攻击力和同时发射的数量。都選好後起名字，之後呈現角色的綜合屬性、能力和重量。有一個測試的環節，嘗試進行操控和射擊。不滿意的話，可以打開菜單，修改3個部位，重新起名字，或者乾脆直接重來。角色確認完成後，進入到下一步，選擇場景，有6個目的地：自己的房子、星空山、牛奶海、刨冰山、撲克牌城堡和仙女森林。連接這些目的地的路線構成了關卡，總共有15關。這些關卡的順序並不是完全自由選擇的，一旦你到達了一個地點，就要從這個地點沿着路線前往其他的地點。如果是回到之前的位置，就會把之前的關卡倒着再來一遍，可以回到自己的房子裡保存進度。在關卡裡，動作遊戲裡常規的設計 ，A 鍵跳躍 ，B 鍵攻擊。場景裡经常能夠發現蛋，裡面有不同的道具，可能是恢復生命的愛心，可能是能量球。能量球能夠觸發角色的超級技能，具體的效果取決於玩家選擇的哪種臉型。還可以獲得當前的武器升級道具，收集5個相同圖案的武器提升1級，每種武器都分為5個等級。除了主角自己的房子，其他的5個目的地都有一個 BOSS。每次擊敗一個 BOSS， 通過該場景就可以再創建一個新的角色。這時之前已經用過的臉型和身體就會被消耗掉，無法再次選擇。但武器可以重複選擇。進入下一關之前，選擇是使用之前的角色，或者用創建的新角色。總共可以創建並遊玩6名角色。擊敗5個 BOSS 之後，就能找到公主所在的地點，然後擊敗最終 BOSS 通關。這部作品當年發售時銷量不佳，在日本都非常冷門，其他的地方就更加沒有知名度了。遊戲有着相當獨特的角色創建系統，自由搭配屬性和多種能力，玩法非常的吸引人。這套內容後來被給予了極高的評價，但它並不完美。為了兼容不同的角色特性，關卡設計就顯得比較平淡，缺少變化。只是和場景更匹配的角色，容易拿到更多的蛋。敌人和 BOSS 的行动模式做的也一般，不過仅憑遊戲獨特的內容就很值得一玩。個人評價4顆星。奇幻射擊，一款披着 RPG 外衣的橫版飞行射擊遊戲，由西格瑪商事發行。故事背景設定在和平的星球 Funny， 維持這個世界平衡的次元石失竊，造成了空間扭曲和混亂。主人公馬克是伐木工的兒子，在從國王那裡得到了一把魔法武器之後，他踏上了尋找次元石、拯救世界的旅程。遊戲在一開始像 RPG 那樣介紹故事的設定，並在城鎮內和國王對話。主角有 HP 和 MP 點數，初始擁有200塊錢和一個動力翼。城鎮裡還有購物地點，在旅館對話可以開啟飛行射擊的關卡。來到戰鬥的部分是標準的橫版形式，射擊消滅敵人獲得金錢，而不是分數。受到傷害損失 HP， 如果掛掉持有的金錢減半。按選擇鍵使用道具，使用初始擁有的一個動力翼可以從關卡內撤退。擊敗關卡末尾的 BOSS 過關，過關後又會變成 RPG 的形式，來到新的城鎮。幾個商店的布局有些不同，但都只有一個固定屏幕的大小。用積累的錢到飞船商店升級飛船，有3個方面可以提升：武器、引擎和護盾。買到的這些升級部件要打開菜單，然後裝備。武器是最重要的，不同的武器攻擊威力相差的比較多。其次是引擎，每次買了新的升級装備後，可以把舊的賣掉。角色并没有經驗值和等級，並且初始的 MP 為0。要提升 HP 和 MP 的上限，要到道具商店購買道具。有了 MP 點數之後，在菜單界面可以設置魔法。魔法的效果包括了全滅屏幕的敵人、從關卡撤退和不同檔次的 HP 回復等等。另外，遊戲的原名是 Physical Fighter。Fuzzy 在英語裡是模糊的意思，它是本作當中一種特殊的操作模式，對應到菜單裡的最後一項。在這裡可以設置這個模式的強度，初始最高設置4格，還可以選擇攻擊型或者防守型。本質上是輔助的自動駕駛。開啟以後，在關卡裡遇到敵人時，屏幕的右下角的 Fuzzy 後面會顯示 On，
表示已經使用了該模式。防守型自動遠離敵人，攻擊型自動靠近敵人，還可以購買等級道具提升模式的強度。不過這個輔助功能是一個完全失敗的設計，開啟它只會讓遊戲的體驗變得糟糕。總共8個關卡，因為把武器升級、購買道具這些都放在了關卡之間，在關卡裡要做的就只剩下不停的射擊。這款遊戲想要在傳統的飛行射擊的基礎上做些改變，但融入的 RPG 元素效果並不好，實際只是把本該在關卡裡獲得的道具單獨拿了出來。輔助的自動駕駛模式更是一個愚蠢的設計。拋開這些，關卡和 BOSS 本身做得比較平淡，個人評價2星半。骰子方塊2 Portbee 推出的益智消除類的遊戲，骰子方塊的第2部作品，上一作是90年7月發布的，在第72期節目介紹過，主題還是用骰子消除，但玩法相比上一作做了較大的改动，力圖讓它變得更加有趣。在開始畫面有2種不同的游玩模式，模式1可以選擇單人游玩、雙人對戰或者任務過關。這個模式的玩法是控制畫面裡的小人，將底部的骰子扔到上方的2條橫線裡，骰子從1點到6點，每種骰子還有自己獨特的顏色。畫面最頂部的那一顆骰子對應的點數，決定了什麼類型的骰子可以被扔上去。只有和頂部的骰子點數相同，或者數字相鄰，也就是+1或者-1的骰子，才能停留在上方的區域。如果是6點相鄰的，除了5點還有1點。扔出的骰子點數不符合要求的話，會被彈回來。當扔出骰子的點數和最頂部的骰子相同，頂部的骰子保持不變。當扔出的骰子為相鄰的點數，頂部的骰子也會變成對應的點數。操作上 ，A 鍵扔骰子 ，B 鍵是改變小人下方骰子的排列順序，讓腳下最上面的骰子方塊滾動到最下面。方向鍵上手動將地板上升1層。每隔一段時間，地板也會自動的上升。方向鍵下執行消除，消除的規則和前作差不多，有幾個方塊連成順子，或者有幾個點數相同，就決定了消除幾行。單人游玩時，速度會逐漸的加快，直到地板被抬升到沒有操作的空間，遊戲結束。可以不斷的挑戰更高的難度等級。在雙人對戰或者任務過關的模式裡，和对手或者電腦角色對戰。屏幕分成左右2邊，雙方共用頂部的骰子，這就意味着點數並不完全由自己控制。對戰時，如果是多行消除，不僅能夠降低自己地板的高度，還可以抬升对手地板的高度，直到一方掛掉。遊戲的第2種模式不能單人游玩，是對戰專用，只有2名玩家对決或者对戰電腦的任務模式。這個模式裡，在畫面的上方少了容納方塊的2條橫線。雙方對決的目標是看誰先清除底部的全部方塊，並且這個模式不能改变底部方塊的順序，因為這一點可能會出現雙方沒有合適骰子的情況。這時頂部在3秒的倒計時後，骰子隨機更換成其他的點數。這款骰子方塊2代相比上一作，對玩法進行了大量改動之後，遊戲的趣味性大大的增加了。這套玩法的核心在於通過手動抬高地板的高度，讓下方出現更多的方塊，這樣就有更多的選擇，能夠組成更好的消除組合，但同時也增加了掛掉的風險。在模式1的對戰裡，這套玩法尤為有趣，需要快速判斷並執行操作，考驗玩家的思維敏捷性和操作的反應速度。一個人也可以和電腦對戰，享受其中的樂趣。單人模式和模式2的玩法就略為遜色，個人評價4顆星。拿破崙，光榮公司開發和發行了一款策略模擬類型的作品。在上世紀90年代，光榮曾力圖擴展自己的產品線，開發除了信長和三國志之外，多個不同歷史題材的策略遊戲，有的也曾經輝煌一時，但現在基本上看不到這些作品的延續了。這款拿破崙就是一部單品，沒有續作。原版1990年發布在幾個電腦平台，
FC 版當年的售價依然高達11800日元。遊戲只能單人遊玩，玩家扮演18世紀末到19世紀初的拿破崙。FC 版有4個可選的劇本，每個劇本拿破崙都擔任不同的職位。從1769年在馬賽擔任指揮官，準備進攻意大利，到1798年在聖馬洛擔任總司令，1802年任法國第一執政，以及1806年成為皇帝。不同的職位權限不一樣，職位越高能做的事情越多。像是第一个劇本的初期，拿破崙只能夠執行訓練軍隊、發展城市，並向巴黎督政府申請軍需品和資金等部分的指令。隨着權限的提升，可以調動其他的軍隊進行外交等國家事務。擔任皇帝時，還可以直接向親屬駐紮的城市下達命令，並操作這些角色。不同的劇本對應的獲勝目標也不一樣。第一個劇本只需要在法國境內控制9座城市，而1806年的劇本目標是要征服地圖上歐洲全部的46座城市。另外 FC 版比電腦原版上要少一個1815年逃離厄爾巴島的劇本。遊戲的開發應該是基於當時三國和信長相同的引擎，內政和戰爭的界面和同時期的2個系列非常相似。每回合為1個月，有2種指令系統，指揮官指令每個月執行1次，允許拿破崙向他駐紮的城市和軍隊下達命令，處理國內的事務和直接軍事行動。政府指令每3個月執行2次，可以發布有關外交、軍事、人事等方面的命令。外交在本作當中比較特別，每個國家都有一個反法情緒值，在非戰爭的狀態下，這個數值會逐漸惡化。當反法情緒值惡化到一定程度，就會向法國宣戰。如果爆發戰爭並戰勝其他的國家，兩國的關係反而會改善。戰鬥還是光榮當時經典的交錯式方格，部隊分成了步兵、騎兵和炮兵。步兵行動緩慢，但可以架橋渡河或者炸毀橋樑。騎兵機動性高，一回合內可以多次攻擊，但馬匹作為軍需品得提前購買和補充。炮兵能遠程攻擊，威力強大，相應的組建部隊要消耗大量的資源。每個單位的戰鬥力取決於兵力的數量、訓練度和士氣。另外還有單位指揮官的領導能力，分成 A 到 D 不同的等級，積累經驗可以提升能力。還有簡單的海戰系統，不過僅僅是通過比較雙方艦船的數量決定勝負。和光榮其他的歷史策略遊戲一樣，每個城市的特徵都符合當時歷史的特點，也會有真實的歷史事件。這款策略遊戲相當於光榮在三國和信長之外的延伸，拿破崙的職位變化算是一大特色。本作當年在日本的評價還不錯，基礎素質穩定，有較好的平衡性，電腦的 AI 也比較強。不過上手需要花不少時間，比較適合這個類型的核心玩家。紅白機版少了厄爾巴島的劇本，對歐美玩家來說是閹割了重要的內容。個人評價3顆星。重裝機兵 Data East 出品的經典 RPG， 由 Crytek 和 Data East 共同開發。為了對抗當時主流的勇者鬥惡龍式的中世紀奇幻風格，這款遊戲打出的宣傳標語是我已厭倦了屠龍。作為早期開放式非線性角色扮演的代表作，憑借着獨特的世界觀和戰車系統等多種非傳統的設定，讓它別具一格。背景設定是在不久的未來，人類文明因為一場被稱為大破壞的神秘災難而崩潰。數年後，人們在廢墟中重建城鎮，安家落戶，以求獲得和平的生活。但世界已經充滿了危險，到處都是失控的機器和怪獸。出現了依靠擊殺懸賞怪物賺錢的職業——賞金獵人。主角夢想成為一名賞金獵人，被父親趕出家門，開始了冒險之旅。有一些 RPG 基礎的設計，像是探索大地圖、城鎮、迷宮和 NPC 對話、購買裝備道具。遊戲裡並沒有設定好的故事線，玩家可以自由選擇任務的順序，除了少數必須打通的關節，能夠探索這個世界的任意地點，通過自己的行動改變結局，幾乎可以在任何的時間完成遊戲，包括一開始就和父親對話退休。戰鬥是回合制，敵我雙方分布在屏幕的左右兩邊，有簡單的攻擊動作，最多3名角色組成隊伍，除了開始的主角，
後兩人並非強制要求。3名角色分別對應了擅長駕駛戰車的賞金獵人、擅長維修的機械師和擅長戰鬥的士兵。遊戲最大的特色當然是戰車系統，除了常規 RPG 裡的控制人物移動和戰鬥，也可以駕駛戰車移動和戰鬥，還可以對戰車進行升級和改裝。可以購買的裝備和道具也分為人類使用的裝備道具以及戰車使用的裝備和物品。人類装備包括了攻击武器、衣服、头盔等等，而戰車能同時擁有多種武器。主炮是坦克的標誌性武器，彈藥的数量有限制。副炮火力较弱，没有彈药限制，有些副炮還能同时攻击多個敌人。SE 的特殊武器包括反坦克导彈和火焰噴射器等形式，威力強大，但彈药数量少，而且重量大。另外还可以购買不同類型的特殊炮彈作為武器。能體現戰車性能的裝備還有發動機，它決定了戰車的最大負載，功率越高越好。戰車的武器裝備和裝甲片都有重量，總重量如果超過最大負載就無法移動。裝甲片用 SP 表示，在遊戲裡就相當於戰車的生命值，但裝甲片消耗完還能持續戰鬥，直到其他的部件損壞到一定的程度。C 裝置是戰車的控制单元，底盤是戰車的本體，無法拆卸或買賣。游戲裡可以找到並擁有8輛車，有些城鎮還有戰車租賃店，可以租用戰車。中前期自己擁有的戰車數量不足或者威力較弱時，可以作為替代的方案，但租用戰車會抽取佣金，減少金錢的收益。除了升級戰鬥的裝備，特定的場所還能對戰車進行改造，進一步強化車輛，並定制出自己心目中想要的類型。游戲的其他特色還有像是角色掛掉之後能帶到明奇博士那裡用電機復活，在自動售貨機上購買藥丸可以抽獎，在青蛙賽跑的機器上下注等等众多富有趣味的設計。最終 BOSS 是大型計算機諾亞，它原本是科學家們為了拯救地球環境而開發的。受限於篇幅，很多的经典內容无法一一列舉。遊戲當年僅在日本發售，銷量不高，只有15萬份，反而是盜版進入國內後引起了巨大的反響，被捧上神壇。雖然它有着獨特的氣質和優秀的素質，但也並非完美。在1991年的 FC 末期，市場逐漸被超任替代。為了盡快讓遊戲上市，開發進度相當緊張，後期趕工，不少的構想都沒有能實現。開發團隊也表示 ，FC 上的1代並非完全體。在超任上，2代發布了2年之後，為了彌補當初的遺憾，1995年推出了1代的重制版，大幅改良了系統，還豐富了戰術和牽引車的用途。超任的重制版是更趨近於完美的一步，只是當時國內大部分的玩家都沒法接觸到。另外，由於是開放式的內容，強調自由度，弱化了故事的講述，加上有人類和戰車2套戰鬥方式，就必然要在平衡性方面做出讓步，有時不得不用大炮打蚊子，還有些道具也破壞了平衡性。資金相當緊張，正常推進的話錢總是不夠，大部分的玩家会選擇到後面的城鎮直接購買更強的装備，再回来清理前面的赏金怪物，這就讓有些 BOSS 顯得不堪一擊。對於我這種有強迫症的人來說，不在一個城鎮把裝備全部更新就会覺得難受。個人評價4星半。星際鬥士由 Home Data 開發，泰東發行了一款偽 3D 的飛行射擊遊戲。之前 Home Data 曾經開發過一款同類型的作品《太空立體戰爭》，在第59期介紹過。這2款遊戲使用了相同的圖形技術。宇宙力2089年，人類的宇宙探索飛船普羅米修斯號在宇宙中遇到了外星文明巴爾帝國，他們建立了長達4000萬光年的星際網絡，地球由此成為了星際空間。外星人幫助地球建立了傳送門，但實際上的目的是想要佔領地球。一隻長得像史努比的外星機械狗向人類發出預警，地球建立了一支对抗外星人的軍隊。入侵開始，後來狗子也被外星人抓走，玩家操控戰鬥飛船和外星人對抗。基本的操作方式：方向鍵控制飛船移動， B 鍵發射普通的子彈， A 鍵發射特殊武器。一開始並沒有特殊武器，
隨着流程的推進，能解鎖並使用，獲得氣泡樣子的道具，補充特殊武器的彈藥。有4種類型。屏幕的左下方顯示4種武器剩餘的彈藥數量，按選擇鍵切換。從左到右依次是帶有擴散效果的廣域爆破槍，有追蹤效果的空對空導彈。NAP 表示凝固汽油彈。最後一個 Bio 是威力最強的生化炮。總共有7個關卡。第一關在紐約擊退入侵的敵人後，就進入到太空。第二關救出被抓走的機械狗。後面的關卡逐漸向外星人的巢穴推進。在關卡之間有少量的過場劇情。機械狗會坐在駕駛艙內和飛行員對話。最後一關4種特殊武器的彈藥數量無限，擊敗最終 BOSS 通關。這款飛行射擊遊戲的內容玩法並沒有什麼新鮮的地方，關卡設計還過得去，但在紅白機上呈現的偽 3D 效果相當的不錯，體現了 Home Data 在這方面的技術特點。和之前的太空立體戰類似，很多的時候在快速滾動的部分用簡單的圖形塊產生 3D 視覺效果，再結合精心繪制的遠景和多種比例的精靈圖形。不過本作當中有很多的特效畫面會閃爍，部分玩家可能會感到不適。遊戲也沒有原創的 BGM， 都是用的世界名曲。個人評價3顆星。埃及歷險記，人類娛樂推出了一款益智消除類的作品。人類娛樂之前都只做開發，這是他們作為發行商在紅白機上推出的唯一一款遊戲。當時的售價是3800日元，作為卡帶來說算是相當便宜了。游戲的體量也不大，有一個簡單的故事設定：印第安納瓊斯市的探險家被困在了古埃及的神廟裡，他遇到了一位女神，女神的力量極其衰弱，只能化身為一顆巨大的球形宝石。他進入到宝石的內部，通過逐層闖關來恢復女神的力量。遊戏開始有故事和自由2種模式，3種可選的難度。故事模式裡每6個關卡組成一個等級，總共有19級，共114關。自由模式可以任意遊玩關卡，玩法是在一個8×8的方塊網格上，玩家控制一顆巨大的球形宝石，使用方向键移動。方格可以是空白的区域、牆壁、物體或者箭頭。宝石可以踩在除了牆壁以外的任何類型的方格上，只有踩到箭头上的时候，地圖上的行或列會沿箭頭的方向移動，相應的图形也會移動。當2個以上相同的圖形接觸，它們就會被消除。消除所有目標圖形即可進入下一關。這種玩法的難點在於，有些圖形是奇數，得想辦法組成3個進行消除，如果最後剩下一個圖形就會卡關。屏幕的右下方還統計行走的步數和轉動的次數，底部顯示幾種可以使用的魔法道具：閃電劍摧毀寶石周圍3×3範圍內的所有牆壁，羽毛可以飛到空中，自由移動最多5步，且不會撞到牆壁或者觸發箭矢；閃光彈摧毀關卡中的所有牆壁。在困難模式下沒有這些道具。另外，游戲還有一個編輯模式，用幾種預設好的素材能創建關卡，最多同時創建4個。這款益智消除遊戲玩法比較常見，遊戲裡的關卡設計不好，限制過於嚴格，而且缺少變化，且逼得思路單一。玩過一會兒之後就會感覺無聊，趣味性不足。個人評價2顆星。Sunsoft 棒球子卡帶9·1開幕篇，這是 Sunsoft 棒球推出的第2張子卡帶。第1張子卡帶全明星篇91年2月發布，在第91期介紹過。這款棒球遊戲的特點是使用了特殊技術的雙卡帶，由母卡帶和子卡帶組成。主遊戲的內容就在母卡帶裡，卡帶的背面還有一個插槽，這個插槽用來插入小型的子卡帶。後續如果有球員和球隊數據的更新，只需要把更新的数据包做成小型的子卡带，玩家再购買一張價格相对低廉的小卡帶即可。和第1張子卡帶一樣，91開幕版主要的變化就是更新數據，使用了1991年新賽季的球員名单，其他的基本沒有變化。作為遊戲本體的 Sunsoft 棒球受歡迎的程度並不高，這套雙卡帶系統的嘗試也並沒有成功，2張子卡帶的銷量都很慘淡，第2張更差。
因此也就沒有了後續。個人評價2顆星。好了，以上就是本期節目的全部內容。如果喜歡這個系列，還請多多支持。咱們下期再見。